네, 안녕하세요. 마카오 권입니다. 요즘에 전 세계적으로 우리 오징어 게임의 열풍이 이어져 나가고 있는데요. 네, 지금 중국에서도 굉장히 핫하다고 들었어요. 그래서 제가 중국에서 얼마나 핫한지 한번 물어볼게요. 그리고 요즘에 또 그런 일이 있잖아요. 중국 체육복이랑 우리 한국의 그 오징어 게임에 나오는 옷이랑 비슷해서 말들이 많은데 그쪽으로 중국 사람들은 어떻게 생각하는지 한번 물어보도록 하겠습니다. 네, 그럼 여기 중국 친구가 나와 있는데요. 인사 좀 부탁드릴게요. 안녕하세요. 저 엘렉스. 저 중국. 네, 很红的. 韩国任何东西到中国一般都会红的，就是一个生存嘛，为了那个巨额的奖金生存，它的主意就其实挺新鲜的，所以在中国挺红。看到的那些内容，感同身受的东西也很多，不仅韩国有，中国也有嘛，穷的人一夜暴富这样的，所以就会产生很多共鸣。 对啊，贫富差距非常大呀。比如说，除了上海、北京之外的其他省份，家境不太好的人就会去上海赚钱，就会跑外卖，也赚不了很多，可能一个月忙个28天，也不可能赚很多钱。生在上海，然后本身就家境很富裕，然后家也是非常非常贵。 我觉得不会像电视剧里面的人那样，我要参加，我要参加，就会还是会很多人都是胆小鬼，很多人也明白不可能就是说天上掉馅饼啊这样的一个好事发生。我是这么想的。那让你参加，不会参加吗？应该我应该不会参加。真的。第一，我没有穷到那个地步，我如果穷到那个地步的话，感觉我也会害怕参加像这样的活动，我深信钱不是那么容易来的。 除了那个彩票之外，反正我是这样想的。但是其他人我觉得应该会参加的。我看过了，怎么说呢？他们就是想找一个共同点嘛。其实，在那个电视剧里面，服装它并不重要，它只是参赛者的一个服装而已嘛。但是有时候在中国，如果写新闻的话，它必须要找一个共同点。 就会有一个，我看到一个吴京的一个服装，他穿过那个绿色衣服，然后就把那个图片给取出来，然后跟那个韩国的电视剧的绿色服装去比较了。其实我本人是不会那么认为的，我并不是他们，他们是写新闻的人，并不是所有中国人都是那么认为的，我是这么想的。 然后我们一般就是习惯性的就会吸收别人的好东西，中国文化就是这样，所以会买很多版权，比如说什么跑男啊 ，Running Man 啊，然后除了就是买版权之外，其实很多网站都是可以看电影的，就是他们没有买版权，他们可能用一个东西录制，然后放上去，有很多这样的网站的。那就是游戏也是不买版权可以看得到。 对，可以看得到，因为韩国人怎么想呢？我们韩国人的电视剧、电影，我们现在一定要付钱看的东西，中国人都免费看。啊，这个的话，真的，这我也不知道说什么好了。这真的是，这跟那个互联网管制有关，在中国肯定是管制的不是很严格，所以才会有那么多东西出来，他们自己会开一个网站。 然后把韩国的、日本的、美国的很多好东西自己录制放上去嘛？他们在干这些非法的事情，然后警察也不跟他们说什么，这个也真的是没有什么解决方案的。目前，我觉得中国的反应的话，只是在于我很喜欢看这个电视剧，不会觉得这个是一个。 他的主意很好，非常非常特别。中国的话，民族性比较强，然后他们自己经常推出来很多好看的电视剧或者电影，然后会很喜欢去看自己的东西的。中国是这样的。假如我举个例子，如果说美国的一个漫威电影出来，也会看的时候会很开心的看，然后不会说这个。 电影是非常非常就是全世界级的就会夸，不会觉得就是哇，它是比我们中国的东西更好，不会这样想，很多人就外来的东西，只会觉得能欣赏就好，会把它当成是一个很宝贵的东西，就觉得分析它，觉得它很有意义，不会那么分析详细的分析，对对对，
那你有话说吗？最后，我觉得鱿鱼游戏真的挺好看的。第二部、第三部以后出来，我都会去看吧。嗯，好，那就拍到这里了。感谢你的时间。好好的。OK，谢谢。好好，拜拜。再见。